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前几天大幂幂的婚事闹得沸沸扬扬，昨天众多网传杨幂要官宣离婚，闹了半天工作室却出来辟谣。然而就在近日，大幂幂工作室正式宣布两人离婚，这消息顿时让网友们炸开了锅。昨天明明才出来辟谣，今天就宣布离婚，网友们感觉此事并没有那么简单，也不相信官方解释的原因，并且大胆猜测真实原因。在工作室的声明中并没有具体说明离婚的原因，不过网友们猜测最近几年大幂幂一直忙着工作的事情，不用问也知道是行程的原因。两人都为明星，整天忙于工作，聚少离多，时间长了难免会出现感情裂缝，不过两人已经协议好，以后会以亲人的身份共同照顾女儿。有网友也猜测，其实之前曝光老公出轨的消息也是真的，当时两人的感情就已经大不如从前了。虽然后来强行解释，但是很少有网友会相信半夜怼剧本。其实他们两人最近一年的互动也越来越少，从两人互动减少之后，就有很多网友开始扒他们感情裂缝的细节内容，两人的感情也多次被拿出来炒作。除了这件事之外，网友关注最多的还是两人的女儿，她跟谁也成了问题。虽然从没有曝光正面，但是现在年纪还小的她不知道早已成为了众人关注的焦点，长大懂事后的她有可能也要面临着舆论。作为亲生父母，相信还是能让女儿尽量避免受到舆论伤害。好啦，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欢迎大家评论转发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